这冬天天就是短呀啊，五点来钟就天黑了。哎，用舌呢？啊，哎呀，在这儿呢、哎。哇呀！来来来来，哎呀，看这大舌头啊！好嘞，一共是五个。走啊，进去吃肉去。快坐下吧。哎，巴特拉弟弟啊，这个东西你可得多吃点呀。我挺好的。<laughs> 开开开开开开！快，车尖先嘎掉。先嘎掉，这是，吃。来吧，吃吧。蘸上这个料啊，这个料，好、这个、吃。哎呀，真的啊，这是牛身上最好吃的一个部位啊。哇，味道美吃那个？

多了多吃点啊！嗯，在外面忙那么半天，来，朵兰，来点这个料，哎，更好吃，嗯、咋样，味道？ 可了也多吃点啊！嗯，了这小子是能吃啊，那不挺好？挺好的，到哪儿也饿不着。那更挺好。蘸上点韭菜花，味道又翻好几倍呀、啊！来，切切下来。 来点怎么，我也着急呢？蘸料，哎，来，这撒上蘸料，满草原飘的都是牛舌头的香味啊！这这东西你可得多吃点啊！嗯，嗯，我大拇指了！<laughs> 我爱蘸着辣椒酱，顺便带点韭菜花、啊，哎，味道又翻倍了吧？好几个没吃了。好的，大哥我也蘸点辣椒酱？呃、辣椒酱在这呢，朵拉妹妹。本来爱吃辣呀，我特别能吃辣。那不挺好？ 你这是拉上加拉呢？吃好了，来，我给你倒点酸奶。给，我的垃圾弟，谢谢。给朵拉妹妹。哎、<呀>来，哥几个碰一下来。啊！啊！真爽啊！ 多吃啊！